好了，换了一个那个，换了一个手机，现在看看呢，下好了吗？可以了，那就说明是手机的问题。好嘞，好嘞，那我们就开始今天的快乐直播吧。Perfect，应该是手机的问题吧？小鳄鱼是不是？小鳄鱼是什么歌？哦，知道了，傻逼穿的酷酷的那首歌。谢谢阿力波胖送的一个夜雨。傻逼傻逼傻逼，你是哪傻逼？傻逼傻逼傻。哎，你们没有听过这首歌吗？这首歌就是很好玩呢。我知道了，我没有啊，就是歌词就这样的。傻逼傻逼傻逼，你是哪傻逼？傻逼傻逼傻逼，他这首歌就是这样的，歌词就是这样的，真的。你不信，你听嘛，仔细听嘛。真的有人点的，不能举报我，我主播很认真在唱歌。你是那傻逼，傻逼傻逼傻。好歌，好歌共赏，好歌共赏。他这个名字叫小鳄鱼之歌，你们可以去搜搜看，真不错。是一首德国童谣歌曲。你是那傻逼，傻逼傻逼傻逼，你是那傻逼，傻逼傻逼傻逼。你是那傻逼，傻逼傻逼傻逼，你是那傻逼，傻逼傻逼傻逼。好歌共赏，好歌共赏，可以把这首歌分享给你的朋友，就是你们关系特别好的话，那他绝对会喜欢这首歌的。哎呦，啊对，这么多人在直播。新型病毒必须可以。我有姻缘吗？这个应该有吧。我的小话筒呢？Hello，欢迎来到我的音乐世界。对，都是雪豹的毛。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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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初次见面明明是没有感觉，把爱厌倦你常烦人嘴脸，你冷你我也只是默默点头当做敷衍。你脾气好一直在天空微笑，我这样喜欢你也不在我的预料，明明没有想过平行线会更仓促的时间。意想不到，我抑制不住心跳，就是在我还不知道那时候恋爱已不保。是什么让我陷入了思考？这出口在哪？我还在努力地寻找。新型病毒不得入侵，在我心里住满你身影。怎么阻止语言好不了？
心上固定，我心不再远。这是我前年说我皮，才不喜欢你们呢。奇迹奇迹，对，他中间有段那种就是说话的，当时跟他合作的时候还不是非常的熟悉。不断入侵在我心里，出卖你声音，再怎么治愈也好不了的病，你的一切在我心里。为什么要喊你相信我吗？不定我心不在焉，就是心上不定我心不在焉。奥特曼本麦，真的是奥特曼本麦。是我跟不上你们的潮流了吗？谢谢看母亲的夜蝶。想听什么？想听扫毛歌。我觉得我这个手机就没有那手机好看，就是这个手机会变黄，我也不知道为啥。锦鲤超，我怎么记得我是不是唱过，还是我的错觉，应该不是，我没有唱过。我唱了，哦，这个是那个，我跟小山有一个合作的舞台，好久好久没有听了。对，我们上面那个服装，那时候很稚嫩。请遥望远方，荒草覆没的孤井枯塘，雨伞一缕过往，晨曦惊扰了陌上心扫，风卷起听见落花穿过回廊，我追逐着几只流淌，让我素衣半裳，阳光微凉，琴弦微凉，风声疏狂，人间仓皇，呼吸微凉，心事微凉，流年匆忙，对错何妨，你在这城市中辗转了千百年，只要我看你最后一眼，我不要我容颜染尽了时间，别留我一人，孑然一身飘零在梦境里面。好久没唱了，太久没唱，我都忘了怎么唱了。锦鲤超啊，锦鲤超这应该很有名吧。风霜月江夏夜已望，如果终究要挥别这段时光，君且不急于斩了何香，从此坠入尘网，其实尽在这出演了光，所有喧嚣沉默都秒在绝唱，从今这一路走到双江，泪水凝成诗行，南国微凉，笔锋微凉，难回虚妄，两界惆怅，梦境微凉，情节微凉，迷离幻想，重叠忧伤，原来诀别是因为深藏眷恋，你用轮回换我枕边月圆，危机已停止在空手之间，随风落褪色，尘埃散落，渐渐地渐渐搁浅，
我真的已经忘记怎么，我已经忘了怎么唱这首歌了。主要是这种古风歌，你知道吗？它的歌词就写的比较琐碎。宝贝，你干嘛？把你这个弄开，舒服一下好吗？爽一番。你宝宝，谢谢小龙送的夜蝶。你说，谢谢谢谢，说谢谢谢谢，好臭啊！你是不是撒尿撒到脚上了？感觉有点臭哎，宝宝。为什么？小胖猫，小胖胖。啊？为什么？为什么不愿意跟我在一起啊？明明刚刚那个。袁宇珍阿姨来我们屋的时候，你跟她很贴贴啊。谢谢弟弟送的小皇冠，你想要听什么歌曲吗？不啊，就是我是妈妈呀，妈妈的朋友不是都叫阿姨吗？但也可以叫姐姐了。后来又点了后来。是真的很苦涩了吧？最近，蔡云熙，哦，蔡云熙还是我很喜欢的歌。这首歌还是我之前就是唱歌比赛的时候唱的。凋零，我会守在你身边，用沉默坚决对抗万语千言。倘若这世间一切都在无情的谎言，我会用手中的线为你奉愿，看你看日升月前，陪你看沧海变迁，陪你一字又一言不下回忆的诗篇，陪你将情节改写，陪你将八荒走遍，只因一度的懂我，而你注定是我的心头线。这是缘，亦是命中最美的相见。别恨天，笑容更适合你的脸。再一遍，记起从前的一滴一点，别怨我不在身边，记住我在你的心里面。妈呀，吃了我一嘴毛。对，比赛的时候很紧张，因为那个时候还没有提词器，我这个人就是记不词。瞬间恍然大悟，才发现原来这世界完美可以残缺。时间不停歇，仿佛落叶与飞花还无解，而你在这里就温柔了一些。陪你看你海的月，陪你躲天明的街，陪你描我的昨年，写成最后的邀件，陪你过的那些年，终究会化作永远。记得我不曾后退，在你心上陪你每个黑夜。唇齿间不舍的是对你的留恋。
天，是从曾因我而有的笑脸。我在看他洗脸，我很担心他在舔自己的伤口。可你会明白，对你的永世不变。这是缘，你是命中最美的相见。别很甜，笑容也是你的脸。好的，收到，心中的白月 OK。 我还挺适合唱那个古风歌曲的，因为我的声线比较适合吧。啊，心中的日月哦，我看成心中的白月，我心想什么白月，白月光吗？我怎么觉得我好像不会唱这首歌？啊，那大家只能听一听了。白月黑夜，夜蝶，哦，谢谢。我没看到，我刚可能唱太入迷了。男生的歌我就基本上能唱的很少，因为他那个 key 太低了。对，我唯一会唱男生的歌可能是野狼 disco 吧。谢谢星星儿呀送的夜蝶。星星儿呀，你要听什么歌吗？你是心中的日月落在这里，旅程的前后多余，只为遇见你，多么想和啊，好像会一点。好像会一点，就是那种副歌。好，不会了，会了，但不全会。阿拉斯加海湾，好，这首歌好熟啊，名字好熟啊，是哪首歌？会了，但没完全会，不会，但也不是完全不会。我知道了，这个是某音很出名的一首歌，我怎么会不会呢？哈哈。你是心中的日月落在这里，旅程的前后多，只为遇到你。哎，等一下，这个副歌好像那首歌，我觉得我记得很好，你们听啊。你是心中的日月落在这里，要明月为何呢呢呢，爱在泪呢呢呢呢，我发如雪。怎么会连上了？怎么回事？我怎么跟发如雪连在一块儿了？好家伙，居然连到了。是毛，不然呢？能是啥的毛？是我的毛吗？我掉毛了。
哎，平常我不觉得耶，就是一唱歌的时候才发现怎么那么多毛。他在清理他自己，给你们看一下。选了，好认真啊，好认真。这就是胖啊，胖子，胖子。肥高，肥高。哎，什么歌来着？后来，对不对？来了，谢谢千里的夜蝶。你有什么想唱的听的歌吗？哎，我们的这个又开始 emo 时间了啊！来了来了。能点别的小偶像的吗？可以啊，点啊。我总算学会了如何去爱，可惜你早已远去，消失在人海。后来终于在眼泪中明白，有些人一旦错过就不再。栀子花落在我白色百褶裙上，完了，不会唱。你轻声说，我低下头，闻见一阵芬芳。那个永恒的夜晚，十七岁仲夏。你吻我的那个夜晚，让我往后的时光，每当有感叹，总想起当天的星光。那时候的爱情，为什么就能那样简单？而又是为什么人年少时一定要让深爱的人受伤？在这相思的深夜里，你是不一样，别太静静只会感伤。如果当时我们能不那么倔强，现在也不那么遗憾。你都如何回忆我？带着笑或是很沉默。这些年来，有没有人能让你不寂寞？后来，我总算学会了如何去爱，可惜你早已远去。消失在人海，后来终于在眼泪中明白，有些人一旦错过就不再。好了，到了 emo 时间，希望大家都不要错过自己不想错过的人。感觉你们都好有故事啊。哎，还不如让我来听听你们的故事。你都如何回忆我？带着笑或是很沉默。这些年来，有没有人能让你不寂寞？后来我总算学会了如何去爱，可惜你早已远去，消失在人海。
终于在眼泪中明白。什么？一个夜蝶？我给你个夜蝶，你给我讲故事。那算了，对不起，打扰了。什么？只期待后来的他能快乐。哎，当你远去，消失在人海，后来终于在眼泪中明白，有些人一旦错过就不再，永远不会再重来。有一个男孩爱着他的女孩。怎么回事？开始了 emo 的时间。哎，我的投稿一直都是在的，你们如果有什么想投稿的也可以跟我说说，就比如说上次那个同学的困扰也可以跟我聊一聊，对不对？让我来快乐快乐。做梦的前世只和没梦没在梦里把他掐死。梦到前世是噩梦吧。什么阿拉斯加的海湾 OK。 调整坐姿给你们看。哦，他下来了。哎，怎么是，哎，我记得有一个女生的爸爸。哎，这怎么这么短暂？三分多钟这个原始吗？哎，怎么好像这男生呢？我记得有女生的，让我来找个女生的班吧。主要是我这个用的是叫什么来着 ？QQ 音乐，因为我买了绿钻，我必须得时时刻刻的用上。尊贵的绿钻用户，啊，我知道为什么我刚刚手机不行了的原因，因为我戴着耳机。耳机里去了。难道你看不出我很爱他？怎么明明相爱的两个人，你要拆散他们呢？上天啊，你千万不要偷偷告诉他，在无数夜深人静的夜晚，有个人在想他。以后的日子你要好好照顾他，我不在他身旁你不能欺负他，别再让人走进他心里走却又离开他，因为我不愿再看他流泪了。这首歌好悲伤啊，英文之歌。上天啊，你是不是在偷偷看笑话，明知我还没能力保护他，
让我们相遇啊，上天啊，你最近是否不再失眠啊，愿世间温情化作一缕风代替我拥抱他。以后的日子你要好好照顾他，我不在他身旁你不能欺负他，别再让人走进他心里死后却又离开他，因为我不愿再看他流泪了。希望我的努力能够赶上他。哎，但我觉得哦，可若你安排了别人给他，我会祝福他，想你别管我，先让他幸福吧。上天啊，这些晚上我对你说的话，你别不小心漏嘴告诉他，我怕会吵醒他。上天啊，你千万不要偷偷告诉他，在无数夜深人静的夜晚，我依旧在想他。但他，我是在想，他是一个女孩子唱的，但是他这个歌词里面的他也是女孩子，是所以是女生唱给女生的歌吗？哦，so ga， 那我觉得挺好，挺好，嗯。但我觉得就是这种情况一定会饱受困难的。下一首。这个感觉有点。所以他希望和另外一个他幸福，是这样的吗？是这样的故事情节吗？好感人啊，爱的卑微。想见你。哭了哭了。说这个女孩，这太低了，听不上。李子维不卑微啊，他们是双向的呀。失去你的风景，像座废墟，像是无魂。能否一场奇迹？一次神奇，能不能又再一次相遇？想见你，只想见你，未来过去，我只想见你。穿越了千个万个时间线里，人海里相遇，用尽了逻辑心机，推理爱情最难解的谜。
想见你的，老爱了。前两天刘姐还在跟我说，她刚看完《想见你》，我说你怎么这么晚看？这么好看的剧，你怎么这么晚看？很久就是没有看一部剧，就是从头到尾把它看下来。能不能换另一种结局？想见你，只想见你，未来过去，我只想见你。穿越了千个万个时间线里，人海里相遇，用尽了逻辑心机推理爱情最难解的谜。会不会你也和我一样，在等待一句我愿意？不是啊，他是想见你。是的，你们有什么想见的人就赶紧去见。知道吧，想见我可以等十月份，十月份我们的握手会，每天都能见到。行的行的，知道你是本地党了。好了，不要再炫耀了。啊，你是异地恋，好可怜。安静，我错过你的踪迹。什么？你头像是你跟你对象？我瞅瞅，看不清啊。什么？什么？我看不清啊，是谁和谁啊？啊？那里是我室友，那里是小傻。哦哦哦哦，好了，你可以不要说了，好了，可以停止了，累了。好吧，可以停止了。愈合是吧？好。哎，我再想换个手机，这手机不美丽，不 beautiful。我现在已经弄好了，好吧。等我关一下下，一分钟。